还是带一点，管的啦。好啊，就这样，赶紧把这钱花完。我这样不行啊。我就都没有再看。谢谢啦，谢。我们是赚大概。所以还是。新手小白的币圈历险记，跟齐天的看盘软体对决下单的 first day， 他们是用机器人，是两个完全没有下单过的小白。我们这个单会维持大概一周左右，好，我们可以开始来做单了。好 ，Go。Go Go， 我们要做的第一个单，我们就是要参照别人之前给我们的建议做多。他说新手一开始先学怎么做多，对，然后再加上 Ivy 那天有建议我们杠杆倍数比较少，对，倍数不要开太多，然后最多大概10就差不多。我们打算第一天先参照两位前辈的那个建议，站在巨人的肩膀上，对。晚上他就跳出一个讯息告诉我被出仓了，到达我们止损的点直接赔掉，但我们下的钱蛮少的，所以其实也没有赔很多啊。平仓盈亏，昨天是-10.67，我们今天要来赔多少钱？我们要不下大一点？因为我觉得我们是不是就下的比较少，所以他很快就被出仓了。好，我们试他杠杆开50。好，我们限价单还是试价单？限价，我们限价一下，做空啊，卖出。不是我的钱，我也还是觉得很痛。还是我们就下大一点啊？啊，我们交易成功了。跟昨天不一样的是，因为我们今天是照着看盘软体去操作，我们没有在他叫我们做空的点位进，我们现在就是参考他的看盘软体，只要是绿我们就做空，只要是红我们就做多，这个逻辑对吧？明天应该会再用金额比较大的再做做看，对，不然我们没完没了，我们赔个30，赔个30块台币，这边在做台币，也没什么好玩的，今天就先这样，就看明天要下多大，做投资很难，各位。在泰国的第二天，那我们就用手机看一下齐天的看盘软体，真适合做多哎、欸，它有蛮多策略可以选的。我们刚刚选了一个三分钟的1500吗？保证金是30，要不要再下100啊？鸦雀无声，空太多，可是我们开50杠杆，我们还是大一点，管的啦。好啊，就这样，赶紧把这钱花完。我这样不行啊！我们可用保证金还有988，我才用30，不到要差什么？真假好不好？酸辣汤，要不要开更高一点？要不要开更高一点？好，我觉得我们这里开高很高一点好了，直接开50。我们钱太多了，不要闹了。就等于2500，觉得呢？好好好，我先打来了好不好？看一下这确定 ，OK， 好，确定，确定。我们现在就是刚刚看了一下齐天的看盘软体，发现现在好像不是一个非常好的入场时机点，大部分都是叫我们观察，就是不要有任何动作，所以我们现在是要靠我们的直觉。你觉得我们要做多还是做空？对，然后我赌做空，你觉得呢？我心好累，觉得我们完全没有做任何的策略。我们要赌一个大的，我们要把全部的钱赌下去，我们要赌1000 U， 赌钱好累哦。不是我的钱也好累哦，这么猜拳，你是多我是空，好，反正我没有。啊，我想要空哎、欸，那我空好了，你多，好，你支持，你是空我是多，赢的还输的，赢的，怎样要输？三在三在两胜还是一战一胜？三在两胜好了，怎样说？不 ，yes， 怎样说？不，哎、欸，我赢了，命运就。
叫我们做空。我们可卖数量是49795，哎，不止银子算。好，我要做空，我们赌徒，我赌了。好，神圣的一刻，我靠，我马上赔钱。哎、我们这样真的很可怕。现在直接是赔了700多块钱台币，完了我们。我觉得我们最近做的时候，真的就是比特币它的波动都没有那么大，就进出的钱又很少，我们一开始投的钱又太少，对，因为开始太保守，我们披荆斩战，我们赔800多块钱，现在吗？对，看最后会赔多少钱吧。拜拜，就到这边。好，过了一个礼拜，那我们今天来检讨大家账户的权益数，看一下这一整个礼拜亚克老汤的下单状况，然后我也看一下机器人下单的状况跟账户，然后看一下谁做的比较好。所以你们总共赚到钱？2000多，2054，超少。用3万块，这样算好了啦，一个礼拜。好啊。你想看一个礼拜3万块赚2000块，赚7%，我们一个礼拜的报酬是7%。对吧？所以，不是，外面的老师那边说，谁让你放3万块？你放30万？那我的嘞？哎，问你，他们用机器人，对不对？就完全没有在看。对，我就都没有在看。他也去泰国。谢谢。有点太赞。我们是赚大概8000块左右。所以还是机器人赢了。对。经过这个礼拜的下单，我们从一开始非常的不熟悉，所以你们现在很熟悉吗？也没有很熟悉，稍微对这个软体有一点点认识。开始很 Ivy 教我们要用10倍，再加上我们又下太少，开始我们要分享我们只有输赢只有几十块，对对对，然后又被扣手续费，是到后面才得知会被扣手续费，对，因为好像是整的，然后又被快变负，就不知道自己在干嘛。其实我们是第二天开始杠杆开50倍，我们的金额还是投的蛮少的，对 对但是从第三天开始，我们就有点暴走，觉得啊这样都没有赚啊，然后钱又那么少啊，到底在干嘛？我们有3万块台币，为什么不把钱花下去？但是我们暴走的幅度也蛮小的。你们知道你们总共下了几笔交易吗？没有，有一天没有做，但有一天我不小心按错，7笔，1天7、8笔，对。哦，那交易次数其实算蛮少，好像在币圈的话，这样子好像还好。像我们有时候做台指啊，做单程或者做期货啊，我已经算少了，我一天都会下个3到5笔啊。你知道像长青在打单，他一天可以下几笔吗？他一天可以下5000笔。好，因为一开始你的建议是我们不会做就做多，对，然后我们就照，然后就赔了，然后。我看一下 USDT 现在的，后来就参考你的那个看盘软体。问题有时候就那个指标出现的时候，就是它进场的时间，但我们都赌不到那个时间，所以我们就看一个 range 嘛，就看你哦，现在是绿色，然后我们就做什么这样。哦，对，只要是绿我们就做空，只要是红我们就做多。对，然后这里是赚钱。对，还是你的那个蛮准，说那个看盘软体蛮准，蛮准哦。我感受不到你们的诚意，我有点生气，我感受不到你们。有一次是假日，然后我一直都有在看盘。我们那天其实原本有赚到1000多，我就看你那个看盘软件，他一直没有叫我出，没有叫我平仓。然后等到他叫我平仓的时候，他就赚700块，不是赚1000块。你本来就不知道什么时候会出到最高点啦、啊。现在股票 AI 很强，大家都叫你买伟创、买创意，对吧、啊？然后有的人上礼拜五买，今天就跌停板啦、啊，对不对？我以为他是会告诉你最高点，不是，他会告诉你长期下来怎么做会赚钱，但他不会让你进在最低。然后卖在最高，他只会跟你讲说这个惯性大概是长怎样，所以他可以手动去调整啊，对啊。这一次跟派网合作，就是他们有请一个蛮厉害的工程师，我是交易员嘛，我会跟他们讲各种不同的交易策略，他就把它写下来。接下来了之后，那我们用过去的资料丢进去，看看跟我们想的不一样，不一样的我们就做微调，然后调整好之后再测一次，再观察可能2-3个月，然后看一下说是不是2-3个月都符合没有过度追加化。那如果都 OK， 就把它变成一支策略把它插上去。所以你会看到说，你可以定12支策略，是这样子可以把它赚到的。那之后的策略当然可能会失效，那我们做交易就把它下架。这几个问题，你看第一个，他说你今天有做多，我做多输钱，是不是你的错？你就知道现在的人对自己多不负责任。我刚看了一下，从你们开仓到现在结束，你们如果只做一笔单，然后只做多的话，你们会赚比这次赚很多钱，多，大概2-3倍。就是你们就是压板，然后什么鬼都不要碰这样子。是我们没有素材可以拍啊。所以第二件事情是，虽然你们什么鬼都不知道，然后乱做一通还怪东怪西，但是对你们，我看到你本来就还不错，你们交易次数很少，所以就算你们都不会，一开始就只做一个方向，然后又乱做，也不会赔什么钱。你知道很多人就是一开始什么都不懂，之后每天就要像我们一样交易了20-30笔，有人就是这样子，然后就磨耗成本很大的。我觉得你是刚好运气，其实我们是幸运，没有，不是你们不知道为什么不想做对一些事情，像只做一个方向，然后跟
好像不对的时候，就先把它平掉。你有看对或是看错，你不确定的时候，不管怎样，先平掉，再看看。为什么？因为不确定的时候，本来就不要大下决定。你发现你做错决定的时候，不要停在那边。嗯对，就像，他在杀害我们。Oh my God！ 他以为是猫在破坏我们的器材。器材，他不太高兴，因为我们刚刚建议大家做不要做。他叫彤彤。对，这只有几个重点，就是不确定的时候不要乱下决定。然后还有就是，就算你已经决定了，目前的状况好像是还不错，或是目前状况好像还不好，当他一回到不确定的时候，你不能用我已经累积很多钱，我再多放一下，没有，你就要马上停掉，这件事很重要。你这几个部分做的还好，哦，对，还不错，对，还不错。我没有在观察，这么猜拳，好，所有的事情都是这样子，就是有时候有一些最基础的学习你要搞清楚，然后你要很诚实的面对真实的状况，然后才可以做得好。那这样子感觉。你们这次的表现还行，那我们是不是要把他们赚到的钱给他们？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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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也很少拍类似的影片，然后他们觉得还算蛮有趣的，所以他有给优惠。输入齐天邀请码注册派网，机器人跟单免费体验。活动期间进入金满额并全额跟单满两周，即可直接领取合约交易金，最高再抽 NT 3000元。输入齐天邀请码注册派网，并于活动期间完成晒单任务，即可参加抽奖。破50人参加，再抽100亿交易金。详细的我就打在下面。资讯栏结尾。好，那两个小白体验交易就到这边为止。那如果你们有兴趣的话，之后就是你们自己的事了，我不管了。对，好，我应该不会。他们是很保守的。小白，小白，小白，对对对，有很多很失控。好了，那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，就记得赞、订阅跟开启小铃铛。好，那今天就到这里，拜拜。拜拜。